在今年8月份的时间后，差不多就在美军匆忙撤离阿富汗的那段时间里面，焦头烂额的美国总统拜登宣称台湾地区和阿富汗情况不同，发出看似最明确的防御台湾声明的言论。随后白宫官员紧急降温的言论就是拜登说错了话，美国对台政策没有改变。结果这才澄清了没多久，拜登在近期参加一档节目时又表示，美国当下确实有保台的承诺。这句话一出，舆论哗然。毫无疑问，拜登的这种行为是对中美3个联合公报的严重违反。同时，多家外媒也指出，拜登这种立场似乎与美国长期以来对台战略模糊的政策相悖。在以往，从来没有任何一个美国高官说明是否会派遣军队保卫台湾。更为搞笑的是，眼看事情就要闹大之后，美国白宫发言人普萨基又站出来澄清说，美国当下的对台政策没有丝毫的变化。除此之外，正在出访欧洲的美国防长都不得不站出来灭火，称没有人希望看到冲突爆发，美国支持一中原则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就在美高官们相继站出来给拜登擦屁股时，美媒《华盛顿邮报》扒出了拜登在20年前发表在该报上的一篇社论。据了解，在20年前，时任美国总统的小布什也被问及了类似美国是否会保台，当时小布什也是非常的肯定，说会不惜一切代价保台。于是乎，58岁的拜登直言，美国没有义务保台。而现在，屠龙的勇士终成恶龙。无论美国高层在台海问题上究竟是个什么态度，但现在可以肯定的是，拜登更倾向于保台。就拜登目前的所作所为而言，美台勾连频率不断增加，已对中方画下的红线构成挑战。然而，这样做非但不会让他们得逞，反而会让中国的统一大业或提前实现。需要知道的是，中国早在上个世纪50年代那个百废待兴的落后时代，都敢于同美军及其盟友决一死战。那现在几十年过去了，中国已经达到了美国的经济总实力的76%，实际购买能力更是直接超过了美国。如今的中国更有能力和决心在涉及核心利益的问题上同美国开战。反观美国，从拜登与其他美高官的矛盾心态中，我们不难看出盟友精英们对台海问题并不在一条心上。而且从客观上来讲的话，如果美国仍有在其他方面压制中国的机会和力量，这些美政客就不可能为了台海问题玩火，去冒险发动大国战争。因此，每次拜登刚刚表达了保护台湾的言论后，白宫发言人就会立刻站出来为拜登灭火。这种行为显然说明了一个事实，拜登的保台言论就是美国对华政策的一种虚张声势的体现。众所周知，英国作为美国恶华的急先锋，一直在顺着美国的意思，而这种上不了台面的伎俩，也被两国很好的运用在了媒体上。据悉，在中国研发出了高超音速武器后，美媒和英媒就接连做出了反应。先是美国媒体直接扬言，中国此举违背了物理定律，属于一种不合理的现象，一定要给予制止。此外，其还指出中国应该不被允许发展关键技术，例如人工智能、半导体等。随后，英媒也疯狂炒作，将美媒这一行为延续到底。其称中国的进步速度已经让大家感到震惊，如果不加以制止的话，这种势头一定会更加严重。毫无疑问，美英媒这时又下达指示了，想要借机引起大家的重视。事实上，与其说这是警告，更不如说这是在企图制造恐慌感，让这个局面更加混乱。而这背后基本上就是美国的手笔了。从人工智能等科技领域上看，美国一直奉行的是唯我独尊的态度，不接受其他国家在这些领域取得的成就。美国的霸权主义思想使得其思维变得非常局限，美国甚至公开直言，站在技术领域的佼佼者只能接受是美国。这也就是说，其他国家在这些方面只要取得一些成就，必然会迎来一个逃不掉的现象，遭受美国的强烈打压。美国如今逼近的趋势俨然有不死不休的样子，而日媒直接一言道破玄机。根据日媒所言，美军早就不满本国的技术创新缓慢，甚至为此辞职。而这背后原因是其认为美国的上风趋势早已经不存在了。面对这生命力旺盛的中国，他对美国倍感失望，并认为美国无法抗衡15、20年后的中国。不得不说，这句话直接揭开美国背后遮羞布。美英媒体炒作的越凶，就越是在表明其害怕。随着实力的逐渐平衡，中美之间的技术竞争也逐渐激烈。在中国表现得有声有色的对比下，美国就显得力不从心，其内部开始出现质疑的声音，或是压垮美国最后的一根稻草，后者才会想要拼命证明自己，并试图将这种情况扼杀在摇篮之中。事实证明，美国的惯用伎俩从来都是不入流的，而且想要制造矛盾点也注定不会成功。再加上这种不合理行为，中国绝不会退让，这就已经注定了以美国为主的势力只会迎来一种结果，注定扫兴。据悉，德防长放出妄言，称要对俄罗斯进行核威慑，
针对德国的这些不正当言论，俄罗斯作出回应，称柏林应该很清楚部署军队在俄罗斯边境的结局，一句话就把立场摆了出来，轻松地化解德国试图营造的紧张氛围，并顺便给德国一个有力的警示。不得不说，我们凭借着双方的对话，隔着屏幕都能感受到两者间的火药味。虽然双方表面维持着该有的和平，明眼人却能看出，这已经是在彼此进行挑衅。本来德国与俄罗斯就一直维持着微妙的关系，加上中间美国的权衡，两者就更紧张了。而德国这番发言无疑是在挑动双方的心，让局势变得更加复杂。在这种容易引起较大冲突的时候，德国直接不加约束，随口就说出如此不当的话，显然德国这是想要惹怒俄罗斯。不过德国想象中的俄罗斯暴怒并没有发生，有的只是一个面带笑意的俄罗斯。让人疑惑的一点就是，在双方实力有所悬殊的时候，德国却要上赶着挑衅俄罗斯。众所周知，美国害怕俄罗斯，很大一方面就是在惧怕俄罗斯的核武。从目前公布的核弹数据来看，两者加起来的数据就占据了全球核国家核弹总数的90%，而其中俄罗斯核弹总数还比美国足足多了675枚。相比于美国的不敢动，德国的行为就显得非常大胆了。一方面，德国会受到美国的指示，这是借着风头来试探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如果真的是这种情况，只能说美国的劝酒技术太高了，洗脑也运用得越来越娴熟。毕竟能让德国冒着这么大的风险出头，肯定不仅仅是停留在口头的劝说了。另一方面，也有可能是德国绷不住了。德国本来与俄罗斯存在很深的矛盾，而俄罗斯针对北约的举动势必会引起德国不满，而这一举动或许是德国想要打击报复俄罗斯的第一步。事实上，不论是何种原因，在明知美国都惧怕的情况下，德国还要拿这种事来开玩笑，只能说是很不明智的行为。倘若真是美国威压，德国不得已硬着头皮上，也不应该做出该举动。明眼人都能知道美国的险恶用心以及得罪俄罗斯的后果，只能说狂妄无知最可怕。随着时代的发展，高超音速这个领域在国家的实力中占据着一部分重要性。相对来说，中俄及美国三者在这个领域上占据上风。事实上，不仅是这三个国家在这个领域下功夫，印度、日本以及法国等多个国家也对这个领域虎视眈眈。因此，在听到中国研制高超音速导弹，印度内部才会如此的不淡定。印媒更是喊话印度要在这方面下功夫，推进相关研究进度。这次印度却表现得胸有成竹，原来这背后竟然和俄罗斯有关。印媒表示，可以借助布拉莫斯计划，使得印度在这一领域更高一层。只是不管有没有俄罗斯的帮助，最后还是得靠印度本身的实力说话。从实际出发，印度在这方面根本没有打牢基础，其在这个领域就像刚出生不久的婴儿，还在刚开始爬的阶段，就已经惦记惹跑，这明显是行不通的。事实上，印度背后的目的也不简单，想要在这个领域站稳脚跟是真，但更多的或是想挑起大部分国家的敌对意识。无论印度释放的信息是真是假，都已经改变不了一个现实，那就是军备竞赛早就被其单方面拉响，而且这种势头有愈演愈烈的趋势。更不用说印度的虚荣攀比已经造成了大家的紧张感，让后者被动陷入这个漩涡中。至于印媒为什么会把俄罗斯牵连进来，而不是美国，这其中有两个原因。一方面，在大家印象中，俄罗斯明显强于美国，而提及俄罗斯更有说服力，也更能满足其虚荣心。另一方面，从印度对自身高度认可的态度来看，其或不屑与美国合作。根据美国会公布的报告，印媒的反应明显是认为印度在高超领域能和美国并驾而驱。更不用说接连3次美国高超音速武器在同一地方受挫，这样一个美国如何能叫人相信呢？不过对于印度要学中国，其内部传来2种不同的声音。有人对中国高超音速表示非常震撼，并认可中国走的是正确道路。当然，有人公开嘲讽印度，中国的成就是埋头苦干出来的，而不是印度这样拼命停留在口头上的。这次也很难让人相信印度是要洗心革面，毕竟这种话已经不止说了1-2次。事实证明，有志者事竟成，少说空话，多行动。要不然还是3分热度，最后落得一场空。如果印度不拿出点实际行动来，到头来还是遭印度人批评，简直就是光说不做。自13轮军长级会谈之后，中印边境局势骤然升温。本来一场旨在通过对话和平解决争端的会议，却让中国深刻地明白，在和平解决争端这事上，印军根本毫无诚意。不仅如此，印度还做出一系列的动作来向中方示威。印度媒体报道称，近段时间，印军不断加强在中印边境的武器部署，其中包括用于监视解放军活动的无人机，增强打击火力的 M777 超轻型火炮，甚至还包括米格29战斗机。可以说，在边境对峙上，印度这次是下了很大的血本。
除此之外，印度军方还公布了一则最新的边境训练视频。很显然，印度进行这样一场演训活动，并对外公布这一视频，是想向中国示威，并证明自身的战力水平。当今世界，大部分的军事演习都有展示自身战力、威慑对手的意味在。不过这事儿还是被印度给搞砸了。印度军方将这场演习称为高强度特训，出动的军队也是在边境部署的印军精锐部队。但是视频画面却十分滑稽，例如在视频中，一名印军从地洞中钻出，并弯腰去拿枪。在这一过程中，这名印度士兵想表现得十分凶猛，但是却因为用力过猛，接连几个趔趄，一路跌跌撞撞跑去。这也直接让不少网友笑喷，一个战术踉跄就已经很好的向外界展示了印度的真实战力。除了这一滑稽场面外，在视频内容中还出现了印军两配合训练的画面，这也让不少人吐槽画面内容像跳大神。有网友还感叹道，这种训练水平看着让人很放心啊。可想而知，外界并未看到印军的勇猛。不过印度国内似乎还不愿承认这一事实，有人表示这挺好的，印度不把自己的真实作战水平展现给外界看。这过分的狂妄自大相比印军的演训更滑稽，明眼人都清楚，印度军队同中国军队之间存在着很大的差距。59年前武器装备落后的解放军尚且能打印度一个落花流水，那么现如今解放军想打赢印度就更加易如反掌。但印度却自以为能够同解放军一较高低，或者说是认为中国在崛起的关键期不敢轻易打仗，因此就敢肆无忌惮地挑衅。想告诉印度的是，中国从不主动惹事，但也不怕事。打仗确实是不利于中国崛起步伐的加快，但是如果印度一味地在边境制造麻烦，那么中国也必须审视这一麻烦，并下决心扫除它。